管车，在浪琴湾是出了3次绞盘啊，这台钢管车是出了3次绞盘，然后现在正在打造一款958的钢管车，这个车身明显比那个大的太多了。这个的话就是出了浪琴湾，全程是出绞盘，硬车的。钢管车里面的958。永远不必问，热血在心中沸腾，去把岁月刻下伤痕。回首天已黄昏，有谁在乎我？应该也多了，可能有60公分左右。958。这台战车应该在2个月以后啊，咱们浪琴湾见。